对于一个肩膀，它的活动哦，已经可以到达差不多100%，但是还会有肩痛问题的话，那我们这最进阶的活动就是做一个丢球的训练。这样子的话，帮助我们这整个这个肩膀的活动的神经的反射会更完整。那做法就是说，拿着球，然后像在投篮一样呢，来推直，对，推高。那借由这样子的一个动作，因为我们这个大脑需要控制这肩膀的活动，来提升我们肩膀的整个的那个神经的反射的一个更完整的训练。